新手开车上路有三怕。第一，开车上路害怕易道。小区、菜市场、学校门口人特别的多，路过时哈还在你的车头前跑来跑去。路本来就窄，按喇叭嘛，别人说你不礼貌；不按喇叭嘛，他们又不动。经过这样人多的地方哈，很多新手心特别的慌。第二，在乡村窄路会车时，最怕易道的就是你让他，他让你。遇到这种情况啊，基本都是两个都是新手，谁都拿不稳，过不了稍稍不注意啊，很容易发生剐蹭。那么第三，怕遇见道路本来就窄，左右还停满了车，每次路过或者每次通过都是要考验自己的极限车技、极限技术。新手遇到这种情况啊，稍稍不注意，很容易剐蹭。其实说白了啊，新手怕这三点，也就是不会判断自己的车身位置、车轮位置，坐在车内掌握不好自己的车身车距。其实啊，只要记住这四个点以后，我们再来开车，无论是窄路宽路，相信我哈，你都能一把安全通过。因为每个人的坐姿、身高以及车辆不一样哈，那么我们找的点位也不一样。今天哈，我就来给大家找一下，像车哥现在标出来的这四个点怎么找，分别代表车技以及极限车技。找到以后，你再来开车上路就特别的简单。首先哈，我们的 A 柱夹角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们用 A 柱夹角扫着咱们的马路牙子走，通过的时候啊，我们的车身和马路牙子的距离至少大于60厘米。那么我们还要找到我们的极限车距，极限车距怎么找？正常啊，都是我们方向盘3点钟和9点钟的位置对应过去的这两个点。我们先用最左侧的这个点啊，扫着我们的这个马路牙子走，扫着马路牙子走的时候啊，此时我们的车身和马路牙子的距离至少还有20厘米。这个时候啊，大家还要学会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后视镜，要在我们的后视镜中再确认一下车距。那么我们再用右侧的点扫着右侧的马路牙子走，同样的道理哈，也是让它扫一段距离以后哈，为了提升大家的信心啊，大家一定要下车看一下，此时啊，我们的车身和旁边马路牙子的距离至少大于20厘米。扫好以后啊，我们还要学会看一下后视镜，咱们可以在右侧后视镜中看到啊，此时我们的车身和马路牙子的距离，每次开车以前啊，前面的点我们用来扫线，后视镜用来确认我们的车距。那么第四个点哈，也就是我们的尾巴距节点，或者说哈，从左侧极限安全点到左侧 A 柱的夹角的距离，就是右侧到尾巴距的这个距离，对不对？这两个的距离是相等的，大家要记一下。那么用它扫着咱们的马路牙子走，那么通过的时候啊，此时我们的车身和马路牙子的距离至少也是大于60厘米。确认以后，我们还要学会看我们的后视镜，在后视镜中记下位置，对不对？此时哈，我们的车身和后视镜的位置，对不对？两指的位置，这个距离大家也要记一下。新手朋友只要掌握了这四个点以后，那么我们再来窄路开车、窄路通行的时候，只要啊障碍物出现在两个极限安全点以外，那么哈，我们的车都不会剐蹭到。我车哥，如果有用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关注及分享。今天视频到这里，拜拜。